大新店有线电视在日前举办了迎向阳光主播体验营，一大早的行程就安排了学员们前往碧潭的和美山步道践行，步道沿途绿树成荫，凉爽宜人，更有丰富的生态景观。透过新店文史馆志工的导览解说之后，学员们除了认识了许多植物之外，也了解了当地的文史故事，可说是收获满满。大新店有线电视6月18号举行迎向阳光主播体验营，安排迎法长辈前往和美山践行，参观新店文史馆以及体验主播播报新闻。行程一早首先带着长辈们前往位在碧潭的和美山步道，一路上绿树遮荫，相当凉爽，加上坡度和缓，对于年纪稍长的长辈来说相当适合。主办单位也特别聘请了新店文史馆志工沿途导览，介绍当地的人文历史以及丰富的生态景观。导览老师带着大家认识是许多常见却又叫不出名字的植物，让这趟健康之旅又兼具了执行的一面。很多长辈都表示，虽然在新店住了几十年，可是都不知道新店有这么棒的地方。新店的人应该多了解一下我们新店的有些地方一些特色啊，还是说景点的可以观，好像观光的景点一样。感觉这次我们大新店有幸的办的真的是很好。我们现在的年龄哦，出来就是想多学一点东西，以前都是边走边看照顾小孩嘛，那现在真的是放下心来自己看自己要看的，学自己想学的。这个路线也都很漂亮，它那边的话可以一方面可以看一看我们的风景，在一方面的话那边植物啦各方面生态都很丰富，都很好，也有一些历史故事啊。像这边的话，那以前就是我们的碧潭乐园，就是亚洲乐园，那下面的话有一个太白楼，那太白楼也有故事存在。当天大新店有线电视总经理王显生也在百忙中抽空，一路陪着长辈们走完全程。他表示，大新店有线电视一直以来都十分重视银发族群，迎向阳光活动今年更迈入了第五年，深获长辈们认同与喜爱。这次我们举办的这个迎向阳光活动已经是第五年了，然后总共有七个梯次，然后超过200位长者这边来参加。那这次我们的一个主题是让长者来体验我们有线电视的一个地方新闻的一个报道内容，然后早上的部分我们就带他们到和美山这边来走一走。一个小时的行程，大家除了呼吸了新鲜的空气，享受大自然协力，也带回不少生态知识。长辈们都直呼收获满满，期待大新店有线电视以后可以多多举办这样的活动。记者陈平、张明琪，新店采访报道。